观音在上，系女愿吃素3年，以求腹中开花结果。郡主向观音求子，我却求瓜熟蒂落。我啊，夫君怜惜，香闺帐暖，大女儿人善孝顺，如今又有了第2胎，肚子里闹腾个没完，这回定是位小公子。夫人儿女双全，真是好福气。郡主来沾沾喜吧。瞧，元圣郡主又来礼佛了，眉心一点红，犹如菩萨一滴泪，观音像女儿身，当真漂亮。3年前，她虽父兄殉国沙场，却也嫁给了当今赫赫有名的镇北将军陆沉舟。她上得厅堂，能造火筒大炮退敌军；下得厨房，开了满城的火锅奶茶铺子，造福百姓的口腹，是注定要封王拜侯的男人啊！可惜郡主竟是纯阴之体，我子嗣傍身，纵使与将军恩爱，又得几时好？无孝有三，无后为大呀！好痛啊！你怎么了？你裙子下有血。不好，是羊水破了。夫人，我学过7年医，我替你接伤。生了，是个男孩。夫人，你家夫君去哪儿了？夫人，你家夫君去哪儿了？我爹总是夜里来，很快就能见到他了。夫君虽然不在，但早早为我们的儿子准备好了襁褓，这是从他锦袍上撕下来的。就是，我爹可宠我娘了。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却人间无数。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。这可是阿爹经常念给阿娘的诗，姨姨千万别羡慕，你羡慕不来。嘿嘿。锦袍，情深。不过是一件锦袍，破了就破了，何必劳烦我家郡主缝补啊？近来夫君回来的越来越晚了。夫人莫怪，金风玉露一相逢，便胜去人间无数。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又岂在朝朝暮暮啊？郡主，童言无忌，你莫要放在心上。今日你为我接生，我感激不尽，他日必登门拜谢。不必了。替夫君求的护身符落在禅房了，回去找找吧。退守思念门，逾越了心底的字，只叹一瞬，来日可重温。偏偏月阳离分，爱也伤感，失去了分寸。夫君，却带不到重温，终离寻一个眼神。沈瑶，既然你亲眼目睹，我也不瞒你了。我要开枝散叶，婉柔能为我生儿育女，你会理解我的，对吧？在我的时代，子嗣是爱情结晶，不是传宗接代的工具。纵使你是纯阴之体，孕子艰难，我也不在乎。你是我的正妻，理应宽宏大度，哪个男人不学2色？我为了你，让他们迟迟无法进门，这还不够吗？我钟情你，不是包办婚姻，而是两情相悦，只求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永远不会3妻4妾。别任性了好不好？你是大老婆，她是小老婆，到头来婉柔还得乖乖给你敬茶，喊你一声主母，我才不会负了我家小娘子。若为此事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原来我的夫君与我无儿无女，就要与别的女人儿孙满堂。陆沉舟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一直以来，我都知道我的夫君来自现代。他说他的时代讲究一夫一妻，男女平等，是他教会我女子当自强自立。可如今，他却被我的时代同化，满口3妻4妾，夫为妻纲，嫌我不够3从4德，恭顺柔婉。陆沉舟，我们和离吧。我的夫君来自现代，可那又如何？世事无常，人心易变，这天底下的男人啊，原来都是一个死样子。有了大老婆，就想着小老婆，爱来爱去，结局都那样。瑶儿，你糊涂啊！
你一个妇道人家，怎能想着合理？在这整个圣经都是奇闻啊！纵使你生不出孩子，我们陆家乃是将你捧在掌心，金尊玉贵的宠着。陈州不过是想添丁，你忍一忍不行吗？是他对我不忠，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。沈瑶，别忘了当年战场上你父兄不见踪影，谁知道他们究竟是逃兵还是烈士？是陈州一步一叩首，向圣上以性命担保，才全了你满门英烈的美名，给你封了个郡主。如今你只顾着自己的爱恨私欲，忘了陈州的恩情真心，你父兄在天有灵，都会斥责你是个白眼狼。瑶儿，我与婉柔本就毫无感情，3年前是醉酒误事，这才步步错。我只是在我们的爱情里开了一个小差，我的心还在你身上。陆晨舟，我给你一次机会，只这一次。你是落花纷飞的眼。阿爹，弟弟哭了一整晚，阿娘说弟弟想你了，快过来看看弟弟吧。阿瑶，我走吧。自那日起，我与陆晨舟夫妻离心。纵使他每日对我低眉哀求，还将苏婉柔与孩子安置在我眼不见为净的偏远，可一旦冰湖有了裂缝，就再也回不到当初。男人承诺的重量真是轻飘飘。沈瑶，你怎么会变成这样的毒妇啊？月月那小丫头对杜鹃花过敏，你却偏要差人给她送杜鹃花。姐姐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们走就是了，你何必对孩子下手，害他满脸红疹啊！阿爹，月月的脸好痒啊！是你家宝贝闺女说，她很想要一盆杜鹃花。可你是医者，怎能不知她对杜鹃花过敏？本郡主为何要知？你是当家主母，婉柔的骨肉你当视如己出。总之，这片花田不能再留了。杜鹃花的花语是忠贞不渝，以后啊，我年年为你种满衣衫，此后千山百花，寄予我心。还有，你不能再像从前抛头露面，为人治病，今后该相夫教子，遵守妇道。瑶儿菩萨心肠，此主孤女还妙手回春，行医济世，颇有这样的观音小娘子，求之不得。此事依你而起，为了补偿他们母女，我决定纳婉柔为妾，风光进门。说完了吗？花田已毁，不管你是想纳她为妾，还是娶她为妻，我都没有意见。瑶儿，你怎么这么说？这不是你要的恭顺柔婉的妻子吗？我不要这样的，你别离开我。苏婉柔，现在是他陆晨舟求着我别不要的。郡主，你瞧妾这身嫁衣美不美？妾传桃粉，你费尽心机，就是到我这个正妻面前耀武扬威，你当了妾。哼，你别得意。起初陆晨舟对我不为所动，可后来我喊出了那句 How are you？ 他发现了我与他都是来自现代的穿越人。他说他每每见到你，都发现你在慢慢脱离他的掌控。你争强好胜，要开女学，立医馆，不懂讨好夫君。而我即使来自21世纪，却对他百依百顺，为他生儿育女。用不了多久，我就能将你取而代之。枉你还自诩来自现代，只知争宠，真是辱没了千年后女子的风骨。你懂什么？我一个弱女子，当然要接受这个时代的命运，这是规矩，哪个女人能不遵守？只是没想到我祸害女儿的苦肉计没让她休了你，那就只好我自己来了。救命啊！主母，我错了，父亲快救我！主母，我错了，父亲快救我！冲天，把酒
又却难以消解。我才是最懂你的人。陈州，快救婉柔啊！她可是你2个孩子的娘亲啊！年少浓颜仍成中绝。我把爱赠你家，到头来7年青梅竹马，3年结发夫妻。一个女子的10年不过是镜花水月一场空。可陆沉舟，我给过你机会，这一回是我不要你了。你我从此恩情抵消，两不相欠。瑶儿，我又不是傻子，自己会游泳，还等着你来救吗？大夫，瑶儿怎么了？郡主受了寒，胎象不稳，需好生歇着才是。瑶儿，你有喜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有自己的亲生骨肉了。瑶儿，成亲3年，我们终于有了自己的孩子了。这可是我们日思夜想盼来的小宝贝啊！我们破镜重圆，别再执着过往了，好不好？就当失忆了，我也不会追究你推婉柔下水的事。你怎么高兴怎么来。我们陆家的心肝蜜饯，这是我亲自炖的老母鸡大补汤，喝了母子平安。好，破镜重圆，恢复如初。陆沉舟，我也曾真心希望与你有个孩子，见证夫妻情深。可如今太迟了。瑶儿，这是我在街上见着的小玩意儿，等我们的孩子出生，他定然喜欢。郡主，你亲手制作虎头帽，是当真下定决心要生下腹中的孩子？都说孩子是用来拴住你娘亲的，陆家都这样对你了。春花，去药铺按照这个药方，给我捡点药材回来。原来还是安胎药啊！阿胶、艾叶、当归，等等，怎么多了一味药？这不是红花吗？我要的正是红花。孩子，你本该有一个团圆美满的家，是娘识人不清，真心错付。娘亲对不起你，若有来世，你还肯不肯做娘亲的孩子？娘亲还你一个阖家欢喜的人生。这长命锁真好看，瑶儿若见了，定会喜欢我给孩子备的这份心意。将军，糟了！郡主差丫鬟去药铺捡安胎药，可那安胎药里掺了一味红花。你说什么？属下没想到千防万防，还是让郡主钻了空子。这不可能！沈瑶，孩子，我们的孩子，沈瑶，你怎么能？你怎么敢？让孩子生在这支离破碎的家，一世蒙昧，才是对他的不负责。我给过你机会的，我已经不爱你了。陆沉舟，我要修复。陆沉舟，我要修复。沈瑶，你好狠的心！比和离更荒谬的是修复。沈瑶啊沈瑶，你真是越来越有出息了，你这是在杀人诛心呐！和你们陆家比起来，彼此彼此。从今往后，我沈瑶与将军府毫无关系，老死不相往来。一个落魄郡主，父兄都战死沙场，你没了娘家，如今又没了婆家，出了这个门，你靠什么活下去？我不靠娘家，也不靠婆家，我有手有脚，我靠我自己。这主母，我早就等厌了。我一个弱女子，当然要接受这个时代的命运，这是规矩，哪个女人能不遵守？原来你跟我不同，你会反抗命运。我心心念念的男人，你弃之如敝屣。娘亲，没事，
月月，以后我们就能在这大宅子安身立命了，我们才是赢家。去你大爷的陆沉舟！从今往后，我自由了，我只做自己，只做无拘无束的沈瑶。郡主，我们来了！郡主，我们来了！你们，郡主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当年那赤脚而行的山野小丫头，如今终于走出大山，成了富甲一方的商贾。郡主，是你说杀猪的咋了？女子也能舞刀弄枪，巾帼不让须眉，我才上了战场，一鼓作气当将军。你们都过得好，勿忘初心，我已甚是欢喜。郡主，我们都听说了你的遭遇。哼，谁说女子不能立业？没了夫家又如何？他们之中有富商，有将军，有医女，每个人都走出了自己的路，活出了自己的命。我所坚持的善行，终是结善缘，得善果，犹如桃李满天下。在他们的帮助下，我建起桃李私塾，以笔为鉴，撰写女界心经，将从陆沉舟那儿听到的现代典故融入其中，倡导女性独立。凭什么世间只许男子三妻四妾，要求女子三从四德？我们的人生应握在自己手上。皇长孙殿下，你的腿。今日本殿下坚持了一刻，本殿下一定要快些，再快些站起来。嘿嘿嘿，皇长孙殿下这么努力，是为了见到端慎郡主吧？这点小心思，在世人眼中，我是金尊玉贵的皇长孙殿下，是大圣储君膝下独子，将来不出意外就要继承大统，执掌江山。可我却一朝落马摔断了腿，自此成了残躯，只能被弃在嵩山寺里隐居养病，颓废厌世。我本以为我这一生会麻木冰冷，如一潭死水，直到那日潇潇细雨，春风为我送来了一位观音娘子，她妙手回春，医者仁心，常日为我针灸双腿，那滚烫的善意在我心口烙下刻骨的痕。阿言，虽不知你是哪家公子，可你的腿一定会好起来的，届时谁还敢说你的不是？我心欢喜，可观音娘子早有了供奉自己的庙宇，她的夫君听起来是位顶厉害的大将军，而我什么也不是，只能自卑地蜷缩在这方天地，也不配将自己的心意宣之于口。直到郡主休夫之事传遍京都，哼，原来陆沉舟是个薄情寡义的孬种，这样不中用的男人，还要活在这世上碍观音娘子的眼吗？太好了，本殿下可以健步如飞了。我的亲亲殿下小可怜，你终于不用坐轮椅了。端慎郡主见了一定认不出你。哎呀，这是谁家的皇长孙殿下，如此俊美呢？姐姐，等我。郡主，你这前夫哥来发癫了。陆沉舟，你疯了吗？为何带人来砸场？沈瑶，我朝何曾出现过女子办私塾的先例啊？你一个妇道人家，不在家相夫教子，却在这设帐授业，妖言惑众，你当这是教坊司选花魁啊？上报给朝廷了吗？你身后若无人撑腰，那就是非法经营。纵使你是郡主，本将军亦可先斩后奏，将你押入天牢10天半个月，让你长长记性。哼，谁说郡主身后无人撑腰？东宫皇长孙殿下到，闲杂人等速速退避。郡主大意，桃李满京，既有清金济济，亦有天家为凭。本殿下的皇祖母当今太后为郡主赐匾杏坛仙子，以彰其德。此后无论是寒门孤女，亦或是高门贵女，皆可来桃李私塾求学。陆将军，如此你可还有意见？没有的话，就快滚！怪烦人的。本殿下刚与姐姐重逢，不想大开杀戒，脏了她的眼。沈瑶，终有一日，我会让你知道，你所坚持的一切
都是错的。姐姐，是我，阿燕。姐姐不记得我了吗？那时候，姐姐总会这样摸我的头。我现在能站起来了，我不用坐轮椅了，我不是残废了。阿燕，好想你，好想你。是你，阿燕。从没想过，那年在嵩山寺上救治的断腿少年，竟然会是金尊玉贵的皇长孙殿下。殿下，您的衣服准备好了，撤走。从今日起，这些古板的黑衣，本殿下就都不穿了。这是为何？您从前不是只喜欢一袭黑衣，瞧着生人勿近吗？你懂什么？本殿下见过那陆沉舟了，虽长相周正，却掩不住自己一身清高孤傲。姐姐若是日见着如我这般的天人绝色，定然不会对他那庸姿俗粉再有半分留恋。原来是要到观音娘子那里装乖卖萌。殿下真是白切黑呀！越接近他，我就越藏不住自己那颗明晃晃的心。可我不能太着急了，一定不能惹了姐姐生厌，要循序渐进，日久生情。将军，按您吩咐，话本编纂妥当了。只是真要这般糟践郡主清誉，若全城茶楼酒肆都传遍，他往后还如何立足？当年属下惊觉高热，是郡主连夜施针，求将军三思。哼，别忘了谁才是你们的主子。属下遵命。这边安排说书人，让满京城的人都知道郡主是如何水性杨花。谁要在这个时代，男人才是天，女人算什么？我要让你知道，没了我，你什么也不是。等你冥界尽毁，自然会乖乖回来，求本将军高抬贵手。二狗，你怎么被人赶出来了？嗨，将军，你出的价钱，说书先生看不上。人家皇长孙殿下说了，你出多少银子，他就出多少，永远比你多1两黄金。还有，皇长孙殿下早就先我们一步，让翰林院将郡主感天动地的事迹编成女士传，在茶楼酒肆广为流传。如今全城的人都说是您有眼无珠，祸害忠良之后，丢了世间最好的妻子。姐姐你瞧，一只阴沟里的老鼠，好生招人嫌。你今日包下整个茶楼，就是为了让我听他们吹捧我？不过皆是肺腑之言，姐姐那么好，本殿下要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。越看遍风花雪月，与你还烟火人间。数流年岁月，独白首朝暮相见。殿下，您要我编撰的风流将剧写好了，我这就派给全城的说书人。古语云：以其人之道还治其身，本殿下自然是变本加厉的还回去。后来只听闻圣上龙颜大怒，当着文武百官的面，将奏折狠狠砸到了陆沉舟的脸上。只因全京城的人都知道他宠妾灭妻的丑事，更有甚者传言，他的贴身谢库落在了各大花楼。好一个风流将军，有损朝廷颜面。陆将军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呀？听话啊，认个错磕个头，下去领20道罚鞭，以儆效尤，这事儿就这么过去了。将陆将军拖下去，本殿下要亲自监刑。你怎么向你表达？将军，你身上有伤，再喝的话……瑶儿，是你吗？你来看我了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陆沉舟，你看清楚，我不是沈阳，我是苏婉柔。本将军说是，你就是。你以为我们都来自现代，就是同类人？你当年不就是长得有几分像的，才能爬上我的床吗？本将军从头到尾也不过是将你当做替身，一个可以消遣的玩意儿。要不是你生了儿子，本将军都不可能让你进门。我本可以与他厮守一生，是你将沈瑶逼走了。原来如此。
原来如此！别坏，放开阿娘！真晦气！我的脸好臭！将军，臣身之死！你们母女连哭声都如出一辙，真令人作呕。阿娘，阿爹对你一点也不好。是你说，只要我们住进这大宅子，我们就能团团圆圆、美美满满。可阿爹他从来不来看我们，他总是对你动辄打骂。月月不要日镯子，也不要新衣裳了，这里不是月月的家。我们能不能走，回到以前那个小小的家？走，我们又能走去哪儿呢？原来沈瑶的下场，也是我将来的下场。爹爹总带深夜去地下室，有一天我听见骨头断裂的声音，还有铁链拖地的响动，好吓人啊！阿娘，你再不走，我怕你也被关在里面打死。玉，你说什么？地下室有人？沈瑶欠下的债，就由他的父兄来还吧。求饶啊！快向我求饶啊！你过来，我说给你听。儿子，配得好！找死！老子关了你们整整3年，你们怎么一个个都还像沈瑶那样硬骨头倔脾气？姐姐今日有客，我为你做了葡萄酥酪，还有黄皮岩金茶。殿下最近每日都打扮得跟个小孔雀崽子似的，在郡主面前花枝招展，转来转去。这天还没亮，就捣鼓着什么爱心早点，倒是颇有贤夫风范。皇长孙殿下这么偏心呀，只给咱们先生准备了。每位学子都有，只是姐姐的是独一份。算你识相，我们可是郡主娘家人哦。说什么呢？本将军从头到尾也不过是将你当做替身，一个可以消遣的玩意儿。这里不是月月的家，我们能不能走，回到以前那个小小的家？何须浅碧深红色，自是花中第一流。女子自能成羽翼，又何必养云梯？世人口中的3从4德，于我而言亦有心结。从心所欲不逾矩，从善如流破尘归。从今往后，从我本心。将这封信还有信物交给你家郡主。这玉佩，原来我父兄没有战死沙场，他们还活着。什么？只是他们被关在了将军府的暗室，日日遭陆沉舟那贼子折磨，整整3年。是他大爷的！郡主，咱们这就抄他家去。不曾想，那座曾经居着我的深宅，也是我父兄萦绕不绝的梦魇。后来我告了御状，殿下领兵闯入将军府，积压多年的仇怨似乎在这一刻终于爆发。传圣上谕旨，陆沉舟私设刑狱，戕害同袍，即刻革职查办。荒谬！你们有何凭证？竟在这血口喷人！这是嫌本将军功高盖主，随便找了个名头发落我。你将我父兄关押地牢，折辱3年，还有脸狡辩？郡主莫不是思父兄心切，患了癔症，在痴人说梦？地牢？什么地牢？我带你们去地牢。逆女，反了你了，竟敢胳膊肘往外拐！是阿娘说，从今往后我们都不要助纣为虐了。证据确凿，擒下陆沉舟，就地处置。爹爹，哥哥，瑶儿来救你们了。闺女儿啊，我们没事。妹妹，陆沉舟那孬种会欺负你吧？不然哥哥拼了这条命也要宰了他。多年未见，
我与父兄相认重逢，他们第一句并未诉说自己的伤痛，而是关心我的处境。是陆晨舟，他害得我与父兄3年不得相见，受尽生死离别之痛。我杀了你，我杀了你这个败赖！我何错之有？你父兄若是不死，我何以当上那威震八方的将军？难道要等他们10年，等他们退位？我偏要一箭双雕，设计害他们在战场上销声匿迹，又能得了驯兽乐趣，每日见他们囚笼挣扎。哼，说到底，我来自现代，有着你们比不上的智慧与眼界。你们这些古人愚昧无知，就该是我的踏脚石。你错了，现代也罢，古代也罢，你都不配为人。哼，你恨我，恨我一辈子也好啊。我就是这样的衣冠禽兽，你看清楚了。殿下，让我们父子2人解决了这桩血仇，出了这口恶气。我要亲自宰了这狼崽子，将他的血肉一簇一簇剜下来。姐姐，贼子伏诛，别脏了你的眼。跨过火盆，赶过幼夜，此后日子如崭新，岁岁长安喜乐。是，乖女儿，贴身的小棉袄。你娘亲去得早，若她见到你如今长成这般谦抑的模样，定然欢喜啊。殿下，你想去蹭饭就去啊，何必在这当个守门狮子啊？他们阖家团圆，本殿下去打扰他们团聚，多不好。殿下，过来吃饭吧。哎，好。与你手拿岁月朝日相接，与你并肩。尘埃落定后，陆家满门流放，而我念及苏婉柔戴罪立功，为她求钱，免了她与她孩子流放之苦。我想，我依然讨厌她，却已经不恨她。她终究不过是被古代同化了的可怜女子，因为薄情郎而选错了路。苏婉柔，你当真要带着孩子远走他乡？我苦心筹谋，最终还是落得个罪臣之妾的名头，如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我要带着月月跟星星去江南的古寺隐居，好洗清自己的罪孽。女子之间不只是竞争，也可和平共处。如今陆晨舟已死，你我恩怨尽消，此生我只当从未见过你，只是却有一言相劝。当你认为为时已晚的时候，恰恰是最早的时候。郡主，多谢你。你还可以走别的路，做自己，做苏婉柔。到后来，我的桃李私塾开得如火如荼，京城学女差点踏破了门槛。我下定决心，要让桃李私塾不仅开在京城，还要它开在大江南北，为天下女子开会启蒙。春去秋来，转眼间1年已去，我已逐渐完成自己的梦想，为天下女子尽了一份绵薄之力。只是这1年间，也会有些小插曲，为我古井无波的日子添些涟漪。将这些男扮女装的登徒子挂在墙上，晾干他们的黑心肝去。这是殿下饶命啊！我们只是想夜睹郡主风华，想想那天上的观音娘子是如何下凡来拯救苍生的。越来越多臭男人仗着你脾气好，蹬鼻子上脸，姐姐就该立个招牌，从今往后，男人与狗不得入内。殿下，你不也是男子吗？我才不一样嘛！我在姐姐眼里，难道不算特别的吗？殿下，我不是傻子，我知道你对我的心意，可是我嫁过人。我不在乎，我从一开始就知道，可那又如何呢？姐姐给了我第2次生命，我何尝不能给姐姐第2次幸福？姐姐在我心里很好，很好，自然无需仰仗我雪中送炭，可我却愿做姐姐的锦上添花，一生一世追随你。恰似初见，这人间只留恋一双春风眉眼。郡主，你定做的凤冠霞帔到了。哎呦，你的小新郎也在呢。凤冠霞帔，呆子，从前我没得选，可现在我要亲自选。腊月初9，我们大婚吧。腊月初9，良辰吉日，瑞雪送新娘。结发为夫妻，恩爱两不疑。
今日以青丝入画，他日以霜雪落款。夫君才瞧了我这么一眼，就想着白头到老的事儿了。你呀，想得太远了。一点也不远，只是一辈子，还有下辈子、下下辈子。殿下，你可得好好对我们家郡主。早就说过了，她的娘家人多得很。你若敢亏待她，咱们一人一拳，一口一个唾沫，都够将你埋进坟头的。我就不必多说了吧。哎呀，老夫这把刀可不是吃素的，玄旭悠着点啊。玄旭，别紧张，我也不是老虎，不会吃了你的。你若犯了错，晚上睡觉当心点，别闭眼啊。好了好了，你们别吓着我家夫君，真是的。殿下分明是白漆黑，很有心机的。郡主怎么还把他当肉肉好妻呀？哎，撒娇的男人真好命。修夫叔，娘子，与我成亲，并非是枷锁，我会给你最大的尊重。将来我若是何处惹得你生厌，你大可一指休了我，绝无二话。净身出户，世人也断不敢说你半分。这秋法总想让人打个盹儿，可我今日的课业还没准备好呢。放手，阿燕，怎还这般缠人呢？不许，不许这么累。姐姐，陪阿燕做些提神的事吧。不久后，许氏观音娘子终于眷顾我一回，我被诊出喜脉。裴景燕放下手头所有公务，愿妻全程配合，生怕我磕着碰着，吃着凉的烫的，比我这个揣着崽的还上心还累挺。就这样，被当着小祖宗伺候了10个月，才让一双儿女咕咕坠地。青青可疼，乖，咱再也不生了。我向玉玉要了结扎的法子，你不会再受苦了。那一刻，我只知道，日子不是跟谁过都一样，唯有与爱的人共度一生，方欢愉一生。我曾以为我这辈子与儿女没有半分缘分，直到上天让我生下一双儿女。这一回，孩子们拥有的不是支离破碎的家，而是幸福美满的家，弥补了缺憾。弟弟娘亲都许的什么愿望呀？弟弟的愿望最好猜了，哪年不是祈求跟娘亲白头到老？就算他将来老了丑了，也别不要他。兔崽子就会揭你爹伤疤。青青别怕，是本殿下命人放的。我怕什么？我又不是小孩子。是你前日说你想看星星，我就将星星摘下来送你了。这世间终有一人是为我而来，观我救我，同我养春，知我馈安，许我春朝。